家嚟緊仲有2日就係11國慶啦，越嚟越多遊客嚟香港啦。咁我見到呢，就係可能因為11長假期，咁大家呢都好想嚟香港體驗下。呢幾日香港街頭國旗飄揚，維港、銅鑼灣遊人絡繹不絕，煙火氣十足，大家喜迎國慶特別興奮。藉此佳節，我以香港商界人士以及政協委員嘅身份，衷心祝福國家繁榮昌盛、國泰民安。國慶當晚，在維港不僅有璀璨的煙花，還有精彩的無人機表演，也盼着祖國越來越強盛，香港緊跟祖國的步伐，把日子過得越來越紅火。